醒了。别吵着明火睡觉。都已经醒了，他的眼睛和嘴巴都在动。我的小祖宗啊，救你聪明！敏慧，你快醒醒啊，别装睡了，我都看到你在动了，眼睫毛和嘴边都在动了，起床，不要装睡了。怎么天亮了？敏慧、新奇，你们都睡在一起了，是不是一辈子都不分开了？